这不是肖战吗？美国默然腹黑可爱，记得我们在天天向上见过，腹黑可爱，我来找找看，为什么不是包错，不知道将来有没有机会合作。还记得那年的夏天，一博，你来忘记了试镜通过，可以准备进组了。一博，肖老师还记得我？当然了，王老师，接下来这段时间还请多多指教，跟王老师这段时间还挺合拍，我们就经常玩在一起，他打我，我打他，还挺喜欢这种感觉。我们会经常看到王老师黏着你。这个我觉得要吐槽一下，他实在是太黏着了，完全不靠拢，好吗？肖老师吐槽黏着他，有什么对自己推荐的吗？一博，你跟我来一下，你对我是不是？老婆，戏快要拍完了，没关系，我们还有一辈子的时间。我也无限，难忘记，杀青。大佬，我们搬到一起住吧。哦，剧要播出了，原来已经跟战哥同居一年了。这时，肖战的吻戏看在什么呢？兔仔仔，肖老师吻戏拍的不错吗？是，你不是也拍过？但我的吻技可比不过肖老师，你所以陪我练练。你是此生最美的风景，让我心碎却如此着迷。就算世界多么大，年少有为，在绝望也有微笑。年度人气电视剧演员肖战、王一博，哇，我们现场沸腾了！让我们恭喜王一博、肖战、王一博、肖战。最近在忙，好一阵子没见到大佬了。一博，你对我是不是喜欢？是吗？我说喜欢，我喜欢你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好像你的身体。这首爱上你等于爱上寂寞，肖战是你选的。对对对，所以你是有爱上寂寞过吗？挂在天上放光明。老王，凡事我下雪了耶，等什么时候我们一起去滑雪吧。好。